打呼噜与高血压的关系，我们认为打呼噜跟高血压的关系是最为密切的，基本上是一半的一半的个关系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一半的高血压的人有打呼噜这个问题，另外呢，一半的打呼噜的人呢存在高血压的问题。那就是打呼噜的人有高血压有哪些特点呢？有3个特点。第一，难治性高血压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这个你不断的吃降压药是没有效果的。第二，晨起高血压，就是说是早上起来血压会特别高，高于一整天的量高于一整天的水平。第3个，你的心脏功能损害更大，心功能下降会越来越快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这个高血压的呢？我们大概整理了有3条。第一条，我们上气道发生阻塞了，发生阻塞之后呢，产生憋气了，身体缺氧了，产生二氧化碳排不出体外，产生了高碳酸血症了，还有就是频繁的微觉醒，人微觉醒了，引起我们交感神经过于兴奋。交感神经过于兴奋呢，把一种化学物质给改变了，激活了一种化学物质，叫做肾素、血管紧张素，还有叫做醛骨酮系统，还有就是儿茶酚胺类物质。这种物质变了产生之后呢，把咱们血管的这个相当于把血管配方给改变了，导致这个动脉血管收缩的阻力增加。第2条，我们晚上不断的憋气，不断的有氧，不断的缺氧，导致产生大量的氧自由基跟炎症因子，会有产生什么效果呢？它把我们的血管的内皮细胞给损伤了，刺激血管用力去收缩，然后呢，导致这个血管壁的平滑肌增生肥厚，血管变厚了，重塑血管了，同时血管舒张剂的合成释放又减弱了，导致这个血管舒张的效果不是特别好，血管舒张效果减弱了。第3个原因，我们晚上憋气了，身体里的胸腔内负压增加，心脏要加速跳动。心脏加速跳动呢，需要有大量的回心血量血要大量流往这个心脏，这个心脏的搏出量增加，你的心脏的相当于来说，你这个心脏的工作量增大了。这3个原因互相交互、互相作用下，导致我们的血压升高，这就是打呼噜、呼吸暂停引起高血压的一个原因。谢谢。